综合报道。离岛海域酸湖打西卵哦，有创水教练伫离岛嘛记录到一种海绵生物的西卵，就亲像落西共款哦。也毋过，这到底是啥物款的品种，目前是爱搁确认。潜水教练用微距镜头的摄影机，伫绿岛老门岩的水底记录到大礁顶悬的海绵长伫西卵，就亲像酸湖的西卵共款，会喷出白色一粒一粒的卵，就亲像咧落西共款。因为绿岛的酸湖西卵才打生刷。接刷搁换海绵的西卵，这个潜水教练一个翕到是真欢喜，伫网络顶甲大家分享这个真罕见的画面。因为海绵就袂输是海底的过滤器共款，因的存在对绿岛海域优良的水质有一定的贡献。海绵基本上在海洋里面有一个很好的功能，就是净化水质。它就像滤水器它一天可以过滤很多当地海水的量。不过，这届记录到的海绵，并不是用过去互记录到桶仔形体的海绵，因为海绵是地球上上界原始的多细胞生物，研发到达已经有万多种。这届绿岛记录到海绵的品种，还阁需要经过专家来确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